大部分用 Excel 的人根本不知道双减号这个东西，但它可以修坏掉的公式，把文字转成数字，甚至让你做到一些平常在 Excel 里面做不到的计算。今天我用6个例子，从简单到进阶，带你看双减号到底能干嘛。范例1，把 True/False 变成数字。那我们先从最基本的开始，假设旁边有一组数字，我们想知道里面有几个大于10的。你可能会想说，直接打等号，全部选起来，然后加上大于10的条件，按 Enter 就好了吧？但你看，跑出来的结果全部是 True 跟 False， 这样我没办法直接对它们做加总啊，因为它们现在是文字，不是数字。这时候双减号就可以派上用场了，打等号加2个减号，选取这些值，按 Enter， 你会发现 False 变成了0， True 变成了1。那懂这个逻辑之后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包进公式里，在这边打 SumProduct 加2个减号，括号里面放条件，这整个 range 大于10，括号关起来 ，SumProduct 括号也关起来，按 Enter， 答案是3，对吧？因为刚刚看到有3个是1，技术上你也可以用 Sum 来做，把 SumProduct 换成 Sum 也会得到一样的答案。但要注意，这只有比较新版的 Excel 才支援。你可能会想说，诶，这不就用 COUNTIF 就好了吗？没错，这个简单的例子确实可以。但现在你已经懂双减号的语法了，接下来看更实际的应用。范例2，文字转数字。这边有一些产品价格，但你点进去看，会发现他们是手动把前号打上去的，所以不是单纯改格式就能解决的问题。要清掉那个前号，可以用 TextAfter 这个 function， 选取整个范围，逗号后面放分隔符号，也就是那个美元字号，括号关起来，按 Enter。那现在看起来干干净净了。那你可能想说，直接对这些值做 Sum 就好了吧？选取范围，按 Enter， 哎，结果是0。换 Max 试试看呢，一样是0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些值虽然看起来是数字，但 Excel 其实是把它们当成文字的。这时候就是双减号出场的时候了。打 Sum， 然后跟着输入双减号，再来选取统计的数据范围，回车，这次就有答案了。那再试一试 Max 函数计算的结果，对不对？同样打 Max， 然后双减号，选择数据，最后回车，这次没有显示0，显示了正确的最大值。对了，补充一下 ，TextAfter 是比较新的 function， 需要 Microsoft 365或 Excel 2021以上版本才有。所以双减号到底在干嘛？它其实就是一个转换的动作。第一个负号把数字变成负的，第二个负号再把它转回来。对 Excel 来说，经过这2次运算之后，这个值就变成真正的数字了。范例3，算出有几天是周末。前面那些其实还算基础，来看进阶一点的。这边有一组日期，我们要算出里面有几天是周末。先用 weekday 这个 function， 把整个 range 选起来 ，return type 设成2，就是从星期1开始算的意思。括号关起来，按 Enter， 跑出来的数字里6跟7就是周末嘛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加一个条件，大于5，按 Enter， 但又是一样的问题，跑出来是 True 跟 False， 所以在最前面加上双减号，开括号把整个条件包住，尾巴也关起来，现在就变成0跟1了吧？最后在外面再包一层 SumProduct， 让它全部加起来，答案是6，有6天是周末。很好，这个结果是完美的。范例4，资料清理。再来看一个跟资料清理有关的，这边有一些电话号码，我们要算出几个是9位数的。先用 len 看每个号码有几个字元，有的是10码，有的是9码，长度不一。OK， 那要找出哪些刚好是9码的，这时候就需要在 len 前面增加双减号，然后在最后添加等于9，但是不要忘记这里需要用包裹起来，然后 Enter， 现在9码的会变成1，其他的是0。那如果我们想汇总一下，看看有几个9位号码，就用 SumProduct 包裹起来。现在看到有2个结果，这个公式蛮灵活的诶，你可以改成不等于9，大于某个数，小于某个数，随你调整。范例5，多条件判断。到这边开始有多个条件了。假设有一群员工要通过考试，考试分成理论跟实作2个部分，我们要算的是理论跟实作都过的有几个人。先处理第一个条件，这个范围等于 true，
那这只是其中一边的条件而已。再加第二个条件，另一个范围也等于 true。如果直接按 Enter 会报错，所以要做一些调整，把每个条件分别用括号包起来。第一个 true 的部分扩一组，第二个 true 的部分也扩一组，然后在最前面加 SUMPRODUCT， 尾巴关括号，按 Enter。结果是0。想一下，其实也合理，因为 SUMPRODUCT 没办法处理文字值啊，所以要在每个条件前面各加一个双减号。答案是3，有3个人两边都过了。对一下 John、David， 还有最后面的 John， 没错，就是3个。范例6，进阶 SUMPRODUCT 计算。最后来看最进阶的一个例子，这边有员工资料，包括部门有没有在周末工作、加班时数，还有加班费率。我们要算出业务部门 Sales 在周末工作的员工加班总共要花多少钱。第一个条件，部门等于 Sales， 这边会跑出 True 跟 False 3个 True， 因为有3笔是 Sales， 没问题。我们先把这组数据括起来，然后后面加个逗号，开始处理第二个条件，周末纳兰等于 True， 一样都要括起来。最后在等号后面加上 SUMPRODUCTS， 这里也别忘记要括起来。然后在部门和周末的2组数据前面加上双减号，然后 Enter， 可以看到满足条件的数据有2条。但这次我们不只是要算有几笔对得上而已啊，我们要算实际的金额，所以在 SUMPRODUCT 里面还要再选取加班时数的范围乘上加班费率的范围，按 Enter， 答案是160块，这就是业务部门周末加班要花的钱。所以你看，双减号在 Excel 里面真的超好用，关键就一个，把 True、False 或文字转成数字，这样你才拿得去做计算。从简单的技术到比较复杂的多条件运算，搞懂这招的话，你公式能做的事情会多很多。如果今天这个教学有帮到你的话，帮我按个赞，我们下次见。